最近呢，爱尔兰宣布将在2020年把汉语纳入到大学考试的外语科目当中。2022年起，大学录取考试将正式开考汉语科目，这使得当地人学习汉语的热情迅速升温，对汉语教师的需求也在增加。在都柏林，越来越多的孩子利用课余时间开始学习汉语。随着爱尔兰宣布将汉语纳入大学考试外语科目，不少当地家庭开始把孩子的中文学习提上日程。我叫 Connor， 我12岁，我住在都柏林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水中攀中泉，一粒知乡土。汉语学习的需求不断增长，使得当地对汉语教师的需求与日俱增。不少爱尔兰的中学已经开始计划引入汉语课程，当地教师也踊跃报名参加中文教师专业的文凭课程，为未来的汉语教学工作做好准备。With the introduction of Chinese onto the Leaving Cert from 2020, there will be Chinese teachers needed in the schools. So I decided to take the course and go with it because I believe it is the future for our students.